杨氏太极拳之1之15，如封似闭，到底封闭了什么？严重警告：这里所有的动作最好请专人指导，操作时需缓和柔力，不可做不出还硬做，这样容易造成对手的受伤。另外特别说明一下，由于我本身左手断过没接好，所以经常的左手会不到位，特别说明一下。已经到了太极拳第1段的尾端，希望您有看出这趟拳要表达的拳理。由于太极拳不同于硬拳，所以不是这一招怎么用，而是因应前后的动态关系而有所不同。同样的，这个如封似闭也是如此，而且如封似闭，与后面的十字手有相当的关联性。当然的，我们也要从一些细节动作说起。一开始会有一个穿掌，不同于一般硬拳的穿掌。一般硬拳的左手穿掌时，手掌在右手手肘外侧，掌朝右方。这是硬拳的穿掌。但是在太极拳这里，是左手掌在右手肘下，手掌心朝上。这是太极拳的穿掌。这是缠丝的动作。一般穿掌的用法。太极拳手掌心朝上的主要目的就是在擒拿以及使用缠丝。缠丝的目的就是利用手的旋转带动，增加力量或说动量。另外也可以转移接触点，让对手难以应付。穿掌的一般目的就是在脱开对手的踩在广义上包含粘连。由于太极拳的穿加上了缠丝，所以就显得变化多端。当然的，不能假设对手只会用左手，正常右手的机会更高。有注意到吗？我们锤收回来的那一手也有缠丝，那个缠丝另外还有妙用，在后面再提。这个动作再加上我们一直强调挤的观念，那就更不一样了。将对手的手交叉，挤在对手的胸前，使对手如同被自己的双手捆住，不但一次封了对手的双手，更是可以使用前面揽雀尾按的借力方式将对手推出。这个若是在推的时候踩住对手的脚，则对手必摔，由于场地不合就没做。再来个神奇一点的，
这个常会被用来当成江湖把戏在演。备注一下，由于学会太极拳后，相对就会很难被发出去，所以就反过来由我来模拟刚学的人。其实很多人会搞不清楚禅师劲怎样发，所以教的人往往就会说，把意放在对手的哪里，或是用意打到哪里。这确实是有效的方法。由于一些意念的放置，会让您的身体及手有些微出力的变化，而擒拿的成败往往就在这些些微之间。这个就是当对手用右手踩住我右手时，我右手用禅师略沉，身体轻松往前。重点就是要使用意念，把要打的位置设定在对手的背部、脊椎的位置，然后试着感觉用意念发出去。当然的，这个有个条件，被发的人要没有学过，只会呆呆的抓着。跳那么久，做慢动作，就是折弯。所以说穿了，也是用擒拿的原理，只是用意念来修正出力的方式。用意念在之前的左右搂膝咬步有个动作，也是可用意念延伸控制到腰膝，但是只是看着影片的话，没有手把手是很难体会的。而相对这个就容易多了，也容易成功。再来后面这个推，其实与前面的揽雀尾的按有相同的发劲方式，只是揽雀尾以按使对手落空后前推，这里则使用挤的观念，把对手的双手封住、挤住后推出。因为 YouTube 的观看特性，所以再说一遍，按往下或往力量垂直方向的按，让对手力量落空；挤把对手挤住、绑住、困住或挤开的感觉。至于这个的发劲，其实只要掌握前面的步骤，发不发劲就不是很重要，也限于篇幅，我们后续会再介绍。再次提醒，这套拳是个教材，前后有连带关系，若没有从前一片影片开始看的话，往往会搞不清楚。由于后面这个段落重复出现多次，表示变化颇多，这里就是其他相关的变化，供您参考。对手第二手直接打，对手左手踩，右手扑面。我直接用穿来直刺对手。假如您对我们的影片有兴趣的话，也觉得不错的话，除了订阅、按赞之外，亦欢迎分享，让大家认识这套太极拳。假如想要查看其他影片，可以点击视窗左下方圆形图像，就可进入频道页面查看所有的影片。